刚好是第57届联合国妇女地位委员会年会的开议期间，中华妇联会美东分会主委李静九日前就代表台北总会主委严道云捐赠了50万美元给世界基督教的女青年会，作为成立女性青年领袖培训所的奖助金，而且邀请世界女青年会会员与会观礼，现场的气氛非常热烈。来看看我们来自纽约的报道。这项捐赠仪式日前在驻纽约台北经文处举行，一开始与会观礼人员先观看幻灯片，介绍妇联会台北总会主委严卓云为争取女性权益所做的杰出贡献，之后由妇联会美东分会主委李静九代读严卓云的信函，并代表其捐赠50万美元给世界基督教女青年会，作为成立女性青年领袖培训所的奖助金。这个钱呢，主要是用在就是说是到协助我们世界各地的女性的青年领袖了，可以接触国际事务，来团结起来，来推动妇女的权益啊。我想这对于我们台湾在国际间的角色以及它正面的形象都是很有帮助的。We have been able to bring 20 women, young women from 18 countries around the world to participate in this leadership training on advocacy to help them participate more fully.In the 57th CSW. 而严卓云女士的外孙女也代表外婆出席了这项捐赠仪式。很高兴今天能来这边，看到她为YWCA 的贡献，还有她的热心，有在这里被大家认可。现在呢，正好是联合国妇女地位委员会呢第57届会议的开议期间，而我妇女会的这项捐款呢，正好彰显了我国对妇女地位的重视呢，与世界同步接轨。以上是东森新闻记者王玉茹、唐伟杰来自纽约的采访报道。